老婆，老婆，你的猪头买回来了。请您放着宝去看着宝宝去。我用你去。老婆，买块五花肉不行吗？干嘛要买个猪头呀？你不知道吃哪补哪吗？我给你补补。我给他烧一下。老婆，看到我牙刷没有？先给他焯下水。拿出来给他洗一下。葱姜蒜干辣椒卤料鸡精味精盐老抽猪头下锅盖上锅盖卤一个小时老婆可以吃了没有哪有那么快严明明你来烧我上个厕所你让你弟烧一下把肉给它撕下来先铺一层肚皮给它压一个晚上老婆再帮我盛一碗严明明你跟这个猪头一样干脆叫猪才怪吧我不叫猪才怪你就叫猪才怪我不叫猪才怪你就是猪才怪我不是猪才怪我看明天还得再买个猪头